例题10之一，如图所示，有一个螺栓接头，用一颗螺栓连接，若作用力 P 是4000拍 N 牛顿，然后螺栓的直径为2公分，想要请问说这个螺栓的剪应力为多少？那一开始我们可以看到图这边，它这边会受一个剪应力，所以螺栓这边会产生破坏，我们这里称之为双解破坏一个螺栓。那双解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因为这边产生破坏处会有2处，这边跟这边，所以我们这里就是有2个地方，我们称为一个双解的破坏。然后题目跟我们说剪力是4000拍 N， 然后螺栓的直径是2公分，然后叫我们求剪应力嘛。那我们都知道说剪应力的公式是力量除面积，就是剪力除上面积会等于剪应力。那同学这边要注意一下哦，剪应力跟压应力、拉应力的差别就是压应力跟拉应力，它们是力量跟面积是垂直的，但是我们的剪应力的力量跟面积是平行的，所以我们要取平行的这个地方。所以这边力量就是4000拍嘛，题目给的。那是面积呢？面积就是这一块平行的面积，而且这个面积其实我们从这边立体图可以看到说，它的截面积是一个圆，所以就是2个圆的直径，因为有2个，所以我们就是直接2乘上2个圆的直径4/4派 d 平方即可。然后因为我们单位是 MPa 嘛，那 MPa 的距离单位是 nm 嘛，所以这边注意一下哦。题目虽然给直径是2公分，但是你们自己要记得自动换算成 nm 的单位，所以要用20的平方，不是2的平方。那这样算完之后，整理出来的答案20 MPa 就是我们的答案的解。